最喜欢你啊！对啊，渣男本人，摸出自己
区不知道，但是他在昨天的录影当中，他对着镜头说：“慈妹，对不起，我喜欢上雅涵了。”对，要不要看回放？请看，慈妹，雅涵逼你。对不起，我爱雅涵。慈妹，对不起。邀请我就是陪他一起录影，对，那就是他邀请完你录影，对不对？啊，然后你就回家，对不对？我就没有去，他就你前脚走，他后脚就开始走呀。所以是为了让我看这种伤心的片段？不是，你在我就当然喜欢你啊。我想让你生气啊！哇，渣男情歌，渣男的路数。丰田，我也不能帮你决定，来，你做出你神圣的选择，因为这个哇，能知道是多幸福，超好幸福，你很漂亮哎，可以决定，看看他们的脸，哎，这样子大家都有饱满的，好，第二个，我会选短裙，不可能吧？理由，跟镜头讲怎么样？因为我扯在哪里？扯在他最后一双腿是紫菱给的。如果他先给别人那个腿，你就没有机会吃这个。你就是 Q 哥。刀子。哎，你够了。我保护还是啊。不好。只要一二，或一不公平，或是一没有睡饱，这三样其中有一样达标，他就会变成一个。你让我来呀！我保护来啊！你们听信的呀。我要叫什么？开心不？开心不？我来个保护了。对呀，来刚被偷吃的紫菱。你哭了，真的不用加分了，不要哭哦。我觉得还蛮沉重的哎，难怪一个网上也是这样，人性太险了。就是因为有说这是人性的游戏，结果真的很人性，太人性，太没有人性化，好残酷哦。对，因为然后你看看短裙笑成这样，莫名其妙。一定有个理由，为什么你选择短？没有啦，就是你这样子听你们的解释，我更觉得我的选择是对的。怎么说？因为爱是不需要回报的。你高矮都要。好吧，那就丰田带着你的两位你的宝藏女孩，对，那请就坐。耶，好了，登场。好香哦，登场。有眼睛跟眼睛好像，眼睛，哎，其实算丑，有，他没有包袱哎，哇，好像好像，没有，因为动物园我算是常客啦，啊，我女儿9岁嘛，对，他们就喜欢动物园，而且专精模仿各类动物，我自从有一次看了一位啦啦队女神模仿以后呢，我就发现我女儿那个模仿简直就是。小儿科，真的吗？那个人已经知道我在讲他了，哎、欸，他很厉害，来哦，来，所有摄影师都对着他，加油，来，哦哟，星，好香哦，大猩猩，噔，鬼熊，鬼熊，噔。都会模仿动物吗？你们知道树懒吗？树懒，你该不会？我树懒的表情很像。来，特写，特写，来，该不会？什么意思？该不会？吃饭的树懒。吃饭。有，已经跟眼睛很像，眼睛。好可爱。其实算丑。有。他没有包袱哎。哇，好像好像。走路的，有够慢，而且还会同手同脚哎，树懒都是同手同脚的，好可爱，掌声鼓励，我马上国标。